打哪，大地球哥，你最顶了，跟你走。Let's go， 打 B 打 B， 你妈的 B 啦！这边打，这边像女人啊，手术 B， 给力之针。打一把关皮哈，打一把看看会不会给我排位，不是给我排位，给我测试。打关皮不开放观众，这个人一直吵，不想开放，啰里吧嗦的。干你俩几班鞋差啥小啦，操几班。把我游戏坏掉了，操！把我游戏搞爆了，开放了吧？啊，不是啊，这你们又不邀我，你们既不邀人，也不给我房号，那我只好自己开始喽。不是啊，到底没人邀，没人要邀，我要开始了，真的。我开，好，你开，怎么加入？要怎么加别人房间？这个是不是？不行啊！干你们他妈都骗人呢、欸，傻小啊！干你们他妈都在唬我、欸，操！我要开始了，干你啊他妈每个都在唬。我开你老母啦，开操你妈的，叫你他妈贴房号，不是叫你贴你的好友邀请好不好？谁要加你好友啊？你什么咖啊？叫你们他妈开房，不是叫你们加好友好不好？我好友就他妈很满了，等下加不到又要我又要一次，我又要删一大堆有的没的。嘟噜，这个是谁？我加到谁的队伍了？乐色民进党狗干。东东啊，也不用用到这个头贴啦。不是，到底好了没？要开始了吗？已经五六七八个人了，现在怎么样？到底谁要开始？满十才会开始，要满十。看你俩林北要打排位，你满十杀小啦。看你老师嘞，林北他妈是要打排位，不是打满十，好不好？要满十，你们不会自己去他妈旁边五个人他妈五加五啊？这个是谁 ？O W O， 为什么这个人可以邀我？他怎么邀到我的？干我排那么多张图，还要排那么久，这游戏关皮没人要打是不是？我怎么排不到人？哎、欸，这游戏怎样？我就只是想要打一场排位，让你抽到我 CS2 的测试资格而已。多排比较快，不要忍了。不是啊，你们邀我啊，你们都干好了，算了，我去加他的，我去加他的。赶快你邀一邀，六点之前邀到第其他三个人啊，不然我会删你好友。那么麻烦啊，这个。那还幸好我平常不打关皮，我只能说幸好。到底什么样的人才玩关皮啊？可是关皮很难用哎、欸，啊怎么有大地球挂逼是不是？有人开挂我直接跳 game 吗、啊？靠腰啊！你腰你里面有一个大地球，然后你腰一颗四颗星的，你觉得这样有机会排吗？五排好像可以啊，五排无视排位啊，五排可以随便打。哎，很好，刚好59分，不错，搞快点，搞快点。这有刀战吗？刚好像没有，好久没打关皮了，一年有了吧，超过了吧。没车到你感觉很可惜，怎么会能妄想打得赢？好可悲，还是美心战，可怜啊这些人，有时间在那边看妹子，不如你们不如去上那个蓝狐盟，对不对？还不如去那边联谊，整天他妈窝在家里看妹子，比那几个宅男还不如你们，对不对？还是我帮你们报名，我跟他说我们这里有一批很纯的单男，单身20几年的，很纯的，而且还是纯爱战士，帮你们报名好了。都会可以带键盘，不然不敢说话。靠边也不带手机就好，就先加赖。阿贤觉得有谁可以拿两个大满贯？奇怪 ，A 星那时候没有拿两个。A 星不是猛三年吗？那时候没有拿到，看 A 星好烂。公鱼子，公鱼子。不得不得呗！满贯是什么意思？满贯哪有很难？我们中华队有打过满贯炮啊，哪有多难 ？Deploying flashbang. Deploying flashbang. 一把换一只 skin 来玩，好爽。背位背位背，谁没有枪？如果预估打出来什么排位？AK 吧。我很久几乎没有在打关皮，跟着我们一起车才爽。要跟我玩一场500啊？我已经公定价，之前就讲过。还好我比你贵，那你就自己他妈两个人去双排啊。带你都没跟你收钱，
好了啦，你们两个就是你们两个就没人认识的咖，赶快滚啦，谁要跟你们玩啦、啊、又没人认识你们谁，跟你们一直叫。好，我发给你。大地球还会没钱哦、喔、？ECO 不会啊？不是啊，这到底在台湾打 CS 就没什么前途，再来优越什么？你有说你要带我上福能，那也就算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就可以瓦罗兰优越一下，我肯定跟你说好，带我打 CS 再优越什么？这游戏就没人玩。人就说你打阿贤，我带你打瓦啦，那个带你上福能。我跟你讲，我二话不说，我绝对说好，我要。撤刀。我要上福能。香料刀应该还有一个。找我打，你怎么不去找龟狗打？龟狗不是更红吗？找带龟狗上分不是更有优越感吗？应该找龟狗吧。打哪？大地球哥，你最顶了，跟你走。Let's go。打 B 打 B。你妈的 B 啦！对面打，对面像女人啊。守住 B， 给你自责。现在就往他头点两发。CT 四。蓝色装包。哎，两个。这是给他们考验啊，火杯的考验。不错，打得很好。偶尔要出一些考题的嘛，不然这样子打没有意义嘛，对不对？就是偶尔也是要出一点，出个考卷啊。就是出个考卷给那个这几个人练习一下。Smoke， 还有一个、啊。两个，一个 A 一个格喽。格喽。A 一。走吧 ，A 点装包，他妈 A 点还有人啊！妈，你是装哪一国的包啊？靠腰。你怎么装爆了我？哎、欸，他妈 A 还打两只是什么意思？给我排位，给我排位！我要排位，我要排位！小老鹰，再一把，打得不够爽，再要一次吧。这样子明天应该就有 CS2 可以玩了吧？是不是你偷打狒狒？红毛猩猩，红毛狒狒。红毛猩猩啊，红毛狒狒，红毛猩猩，红毛狒狒。